大家好，我是教练 Hank， 今天要来介绍我们的划船机。它由风扇阻力作为强度，是一种全身性的运动。主要训练的部位有臀、腿、手、背。拉开座椅，调整踏板尺寸，将踏板调整至指根位置，并束紧束带。调整适合的重量后，拉起握把，即可开始划船。划船动作分3阶段，首先拿起握把，第一段把脚伸直到微弯的状态，第二段身体往后倾斜，第三段顺势将手把往腹部拉。接下来回到2的状态，再回到1。以上的操作连贯起来做循环。那我们常见错误有圆肩没有挺胸，它会导致我们肩关节受力过大。另外一个常见的错误就是膝盖锁死，会容易造成我们膝盖压力过大，容易造成受伤。操作过程中有任何问题，都可以询问教练或在影片下方留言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